前一阵子做了一个梦，梦里边我把我所有的遗憾都弥补上了。青春，我千万要回来了。和谁？ 天天闪现，不过你到底是在我身上装了定位系统，还是你是灭霸？别太伤心，明天明天还要加班。这位同学，你脑子是不是有点什么问题啊？你要自由是吧？助理的时间就是老板的时间，老板都快乐就是助理的快乐。第一次都遇到，那我就是命中注定要成为你的老板了。对呀、啊，现在他又不是我的老板。 十年和陆巡的本领，这个时候不让陆巡无路可走了。钱到底哪能有？你现在叫声姐姐，日后我肯定不给你穿小鞋。钱为鸡贼奸诈，陆巡手段夺命，他俩真般配。我掐指一算呢，你病也犯了。你想不想离婚？不行。这奇奇怪怪的 CP 又增加了。未来。 你在锦标赛上拿到了你最想要的金牌，既然都重新活了一次，我要把我所有想做的事情全做一遍。两位选手的行为违背公序良俗。和老板谈恋爱真的会遭雷劈啊！